电焊的横焊其实不算难，4.0直径焊条，电轴调100次，焊条与下板角度呈现3-4尺度，后侧夹角7-8-10度。干横焊时，碱型焊条接507、接506，就拉着走直线就可以，不需要太多手法，手法多了耽误时间。焊接横焊时，电弧的高度一般在1到1.5毫米之间，千万不要把电弧拉长，拉长电弧容易造成坠流、淌流现象。横焊的难度要远远低于立焊、仰焊等。我们看看焊后成型，这是最终效果。学焊接技术，请你关注我，没人教的朋友也可以按我的课学。点开我的主页，焊工小马是我的小号，在商品橱窗中，它是电焊零基础视频课，电焊、压无焊、管道焊接全有。现在已经更新到121课，课拍了一直看不过期，大家。